放心，我家主人已经给我治疗了。下次再聊吧。什么原因导致狗狗咳嗽？咳嗽的原因呢，主要是因为一些比如病毒感染或者细菌感染，一些老年动物的心血管疾病造成的一些症状。狗狗咳嗽后果严重吗？咳嗽呢，主要是一些呼吸道的症状或者疾病造成的。咳嗽只是一种动物的一种自我保护反射。狗狗为什么会咳嗽？咳嗽主要发生的原理是因为气道或者支气管内大量的炎性渗出物或分泌物，它呢通过这个增加气道的出气量来把这些分泌物排到口腔，甚至能直接吐出来。大部分狗是排到口腔以后有吞咽动作，咽到这个胃肠道里。狗狗咳嗽呢是一种保护反射，它认为这个狗狗的这个呼吸道里面的这个通气量不足或者有异物感才会出现咳嗽。狗狗咳嗽怎么办？如果是幼犬出现咳嗽以后应该怎么办呢？判断是病毒性的引起的咳嗽还是一些普通的上呼吸道感染。轻微的上呼吸道感染是不影响精神食欲的，而如果是因为下呼吸道感染造成的这种情况，一般我们建议的话是一定要做全面的检查来判断是否有肺实质性的问题。因为下呼吸道感染它有一定的死亡率，而且症状也会比较严重，一般针对于7、8岁以上的老年犬。一般呢是有一些心脏疾病或者心肺疾病的时候，它可能会出现一个夜咳，甚至是运动后的咳嗽。最常见的咳嗽呢就是换季的时候，这些普通的病毒性感冒性的咳嗽。这种咳嗽呢大部分的小狗呢会出现持续性的咳嗽，一般病程可能达到1到2周，而这种咳嗽一般它的临床症状都不会特别严重。比较好的动物只有每天轻微的几次咳嗽，可能用点药自己就好。怎样预防狗狗咳嗽？增强自己的抵抗力，多去户外运动，让它有足够的这个运动量，然后再有就是一定要营养均衡，让它的体格更健壮，不要过于消瘦或营养不良，也不能过于肥胖。搜索关注微博“独宠”，收看更多精彩花絮。